方啦，胸部大，招来好兄弟的鬼压床。真的就是这么危险。我以前国中的时候吧，那时候反正就是发育的非常好，然后后来就有一天就是因为我睡觉一定要平，就是趴着睡或者是侧躺，不然会就是会呼吸不过来。哦。对，然后还有一天我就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我就睡，就是大概睡到3点多，一直睡不着，然后就是侧躺，然后后来那个时候我就想说。就是一直眯，然后就突然有一只手这样子，就是因为我是侧躺嘛，所以就有一只手，我不知道，反正就是怎么样？他就把我这样拉到正面。前面吓那个陈婉若吓了一跳，好可爱哦，真丢脸，吓了一跳。吓死了！你看哦，这种节目哦。还要做特效的跟 T-Bo 狼狈为奸，对呀，他先吓你们，去。